下一次出来选市长，先干掉党内的陈其迈，你才有资格来任命你的观光局局长。潘恒旭惹出小三通事件不下台，还对外呛瞎没人能换掉他，态度理直气壮，连高雄灯会出包，网友要他滚蛋。潘恒旭呛瞎，不然罢免我啊！是先批评市长，我才会回敬他。这次小三通事件疑似触法，潘恒旭没被惩处，也没下台，更别提过去讽刺港星邓紫棋贪财，透露阿诺来高雄变成讲空话，失言争议一箩筐，韩国瑜始终没开闸。专家分析，因为潘恒旭背景硬，还传出是李嘉芬夫人帮的一份子，能够进得来，其实也是有吴敦义主席的保荐嘛，哈。那他后来是当然。韩国瑜的一开始的幕僚相对比较不足啊，所以就是跟李嘉芬那边的能力也有一些结合。韩国瑜目前也没什么人可以用了。像这些讲的话的人，希望他们拿出证据。我的个性也不容许人家左右我的一些决定。韩国瑜曾经澄清没有夫人帮存在，但核心幕僚潘恒旭过去就认识李嘉芬，观光局主秘高美兰更是李嘉芬闺蜜，市府机要还是高美兰的儿子。夫人帮一箩筐，有争议也动不了，无法切割的关键还卡在时间点。潘恒旭知道这个韩阵营内部的运作相当多的内幕消息啊，如果贸然把它完全割掉的话，切割的话哈，比如他像杨秋兴一样在外面放话的话，那可能对于现在正在初选最后阶段的韩国瑜来讲是很大的伤害。怕潘恒旭翻脸，让韩国瑜无法切割。小三通事件让潘恒旭再度被轻轻放下，更让外界质疑潘恒旭与夫人的交情背景是让他出包连连却能平安无事的保命符。三十华拉冯谢梦哲台北报道。